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来到我们的外送美食开箱啦！今天来吃东西啦，每次都好像都是要吃东西很开心，民以食为天嘛，对不对？今天呢，来吃点特别的，今天来吃鸭肉饭，古家手做鸭香饭，它名字很特别，古家手做鸭香饭，它不讲鸭肉饭，它直接讲鸭香饭是怎样？他们的鸭是特别的香吗？那就来试试看，是不是真的有它讲的这么的香？好，那我今天点了三样东西啊，鸭香饭便当，除了有鸭香饭。还有加上小菜，今天吃丰盛一点。然后另外还要点一个很特别的东西，叫做鸭丸饭。听过鱼丸、霸丸、贡丸、虾米丸，但是我没听过鸭丸哎，所以今天我来试试看鸭丸到底怎么样。是它的鸭肉片汤，就来试试看他们的鸭肉到底是不是像他说的一样那么香的哦。它其实这个鸭肉便当蛮丰盛的，满满的鸭肉还有这个小菜，我觉得超丰盛的。我来试试看它的鸭肉味道怎么样。它这个烟熏鸭肉啊，它的味道啊都有烟熏进去，它的味道很浓厚，而且它的肉啊也不会说是很柴的那一种，它的肉啊还蛮软蛮嫩的，他们的鸭肉还蛮好吃的，而且旁边还有配这些小菜啊，我觉得整体而言感觉非常的丰盛，油葱好吃，有带点一种胡椒的味道，这我要说一下，他们的饭有零酱汁，名副其实啊，它的鸭肉的确是香的，难怪叫做鸭香饭。再来就吃看看它的鸭丸汤，还有鸭肉片汤。这鸭丸就是长这样一颗，吃起来有点像贡丸，它的味道比较甜哦。它的鸭肉蛮大的，我就可以，它的鸭肉片是嫩的哎，而且它有带皮的鸭肉，这个皮啊 QQ 弹弹的，我喜欢。那今天的外送美食开箱就到这边啦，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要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，避免错过我们的影片。记得要追踪我们的 IG 哦。那我们的外送美食开箱就下次再见吧，我们拜拜。